很香啊。学长，我要走了。我允许你走了吗？我看有点堵车了，本来我那个到那个高铁站只有30分钟，那我刚才猜要。允许你走了吗？不是说播完再走，允许你走了吗？所以我问你。允许你走了吗？那我不走了。是打了车了吗？打到了。那你走之前跟我说过没有了？因为我看这个路程它有点堵车。那是不把我放在眼里是吗？放在眼里了。你可以走，你现在就走。你可以走，你现在就走。你现在就走，走就别回来了。完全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我刚打。完全不把我放在眼里。你现在就走，好吧？去吧，一去不复返吧。去吧，去吧。还真走啊？我让你走了吗，严小超？那我走还是不走啊？我说了让你走吗？私自就走。那这个助理想不想当？啊？给你报销旅游基金了还要怎样？给你放2天假，那是变成3天，人不能那么得寸进尺，知不知道？你可以走，你如果现在走，你就别回来了，啊。我是被通知的，好吗？这是让我很生气的东西，都是被通知的。说了播完再走，播完再走，而且都是播完提前给你又多放1天，多放半天了嘛，对吧？真的人的心是贪婪的。每年都掏不到了，我明天才得办。人的心是贪婪的。爱买不买我自己吃。这里面花生吗，哥？哥吃花生嘛，香花生。来嘛，生的嘛，哥。先不拍了，没事，先不拍了。你先走，先打车走。走的时候路上想一下自己还想不想当这个助理啊？觉得自己是否能胜任这份工作啊？想一下。我真的走了。真走，真走啊，真走。早点。到底走不走？走呀，让他走啊。